刚刚说啥了？没听见。Hello， 大家下午好呀，好冷哦。累死。也不知道怎么穿才舒服。外面风很大。没事，就在干什么？没有啊，我在整理我的毯子。这个点赞直播，因为距离我上场还有非常久的时间。距离我上场还要很久啊。哦，今天不主持啦。对，翻牌一发起，他说好的。我还没空翻呢，我这两天一定会抽空翻的，因为就是昨天一直在忙。为什么呢？昨天我下播之后就去就收拾嘛，然后就洗澡洗头啊洗漱之后，然后我就开始收拾冬天的衣服，就是把冬天的衣服收起来。对，然后我就收到了1:30啊，对，我收到了1:30，然后我就没有空发，降温了，但是过两天就升温了，然后就洗了衣服什么的嘛，然后昨天就收拾的很久，就没来得及翻，然后今天早上翻了几条。原来后台听得这么清楚的吗？听得清楚什么？你说抠还是？旁边拍照，手机掉到地上了，对，然后就，哎，谢谢 AK Bingo 送的水，哦，酸奶，谢顺便送的酸奶。今天这生活学校会冷吧？没关系吧？对，没关系啊，反正也不是要在外面吹风，是不是？只是搭个地铁又不冷，然后可能就是我就出地铁回宿舍的时候可能有点冷。但是还好啦，我穿的是长袖啊，都是长袖啊，应该好一些，而且我穿的还是长裤，所以我觉得会好一点。对，还好没有穿短裤呢，我今天克制住了自己穿短裤。谢谢 ELIWAJEAN 送的应援棒，谢谢。然后对，我裹着毛毯，对，因为我已经换上衣服，换了那个公演服了，然后有一点点冷。对，是公演服啊，看这是公演服，就有一点点冷嘛，那公演服比较少，所以就披了个毯子。感冒刚好，可得注意了。看只露出一个脑袋的包，好不习惯。干嘛？靠近一点。就是只能看到我的美颜，不好吗？直播多长时间？大概直播到就是那个大概第二组 MC 结束吧。对，因为我是要上 MC3，然后还要上后面的歌嘛。回去还播吗？回去不播了。我就是因为想着我今天晚上回去可能有点麻烦，然后可能回去就不播了。对，然后决定皮带，好啊，你在那架子上，我架子上去拿。
然后我今天晚上想着就是跟他们一起吃个晚饭，我再回去。对，就想着公演结束之后去吃个饭，然后我就回学校了。然后可能吃了饭回学校的话，我到学校吃完饭大概都6点多了吧。如果结束像昨天一样结束的时间的话，吃完饭都6点多，差不多7点了。回到学校都8点多了，对，得赶紧洗漱嘛，对吧？所以就还是不播了，晚上像现在有空就播一会儿。不直播好努力，没有啦，就是觉得化妆不直播就很浪费。他怎么不然这怎么能对得起我戴的日抛，然后化的精致的妆容，对不对？本来晚上直播还赶不上的，那不是挺好的吗？完成 KPI 好辛苦，直播不是 KPI， 对，直播不算 KPI， 只是想播，对。而且我上学的话，直播已经很少，真的很清楚。以后 MCC 的不至于好吗？又不知道干嘛。但是其实要是大家私底下就是，就是怎么说呢？其实就是在这边听得比较清楚。其实真正的后台，这不是真正后台，就是就是我们后台有很多空间嘛，就是另外的豪，不是靠近豪哥那边的休息室的这边，豪哥办公室这边的休息室，对。然后呢，但是真正后台其实听不清楚的，对。真正的后台是连台上讲什么都听不清楚，对，是真的，所以没有必要那么的。谢谢，因为一下想好看，所以才送的美图。而且大家平时在后台都是各自干各自的事情，对，就没有太多的注意，对。这里可以听到两波声有回声，乒乓中能突然看到直播，这不是正好吗？休息一下。本来我想的今天是结束之后直接回学校的，但是后来想一下，你要就是问吴一菲要不要一起吃个饭，吴一菲说行，然后就说去吃个饭，然后吃个饭，然后我再回学校。然后我今天早上还跟我们声乐老师说了，对，我说我这周三下午晚上都没课，我说如果要排课的话，能把我排在星期三吗？然后老师说我尽量，对。因为就只有星期三会比较有空嘛，对。下午好呀，台上欧玩直播里哦，很难看大白天的看见大米包，现在这不是看到吗？还好昨天没开，不然就听不见你声音了。谢谢碳酸猪肉 ZONG 送的个暖暖，谢谢。好喜欢你拉文克劳，拉文克劳哪一件啊？衣服暖，这是我的毯子。对，昨天后台据说全是尖叫，对，确实就烧开水的声音。绿色那件，哦，原来是那件呀，好看，那个卫衣还不错。对，都春分了，我估计暖暖该下架了。怎么的，秋天的奶茶都还没下架，你居然求暖暖下架？睡前是黄曲音，睡醒也是黄曲音，好巧，真好。对，是白色的拉那个什么拉文克劳是什么颜色的呀？绿色的不是吧？绿色的有一说一，暖暖这个特效真的丑，就是它还会挡住我看弹幕。白色的 T 恤，白色，哦哦，我知道了，白色的 T 恤就是那个 polo 衫那件，是手上空调了，今天都降温了，别空调了。谢谢碳酸素 JNG 送的酸奶。清明节会不会有什么礼物？清明节有什么礼物呢？清明节送好像不是很好吧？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嘛，就很冷，对，然后
然后就感觉外面天就很黑，然后就感觉到可能降温了，对，就降温了，然后我就换了一下自己的内搭和裤子。看着我感觉好暖，因为我披着毯子，然后我也到了一个空调没有那么足的地方。不对，其实东泰的空调真的很冷，来过的朋友都知道东泰的空调真的很冷。所有特效都会挡住弹幕，但我觉得比挡住你的脸强。不错。对，皇冠不挡，但我可以休息。吓人！清明节不会的吧？怎么大家都说今天风好大呀？真的吗？我今天来的时候感觉还行吧，对。然后在剧场里面还好，不算很冷呢。对啊，中午出去吃饭的，真的吗？北京今天也才五六七，但是降温了嘛。空调冷不冷无所谓，反正是真的硬。是啊，主要是我今天肚子还有点不舒服，所以我就不敢着凉。然后我又不太想吃药。我想着我昨天也没吃什么东西啊，怎么今天肚子就不舒服呢？有点闹肚子的感觉。谢谢丹丹送的暖暖，谢谢。主要是想着能靠热水解决的事情，就不想要去吃药。哦，好像说是下小雨来着，外面。还好学校还是有一件卫衣的。我今天还在想这么冷，那我明天穿什么呢？明天在学校会不会被冷坏了？然后我想一想，哦，学校还是留了一件卫衣，还有一件毛衣，这种薄的毛衣。对，直播都在什么时候？什么直播呢？你说是公演直播还是我们自己的直播呢？公演直播的话就是周六周日，对，下午的2点或者是晚上的7点或者星期五的7点半，那就回学校了。因为这周好像也没有什么事情吧，对，然后就想着回学校嘛。我一般什么时候直播？我一般公演结束之后直播，对，看情况。但像今天这么长时间，我就会在公演的间隙直播，就这种特殊公演。广州天真的容易感冒，是啊，下个礼拜羽绒服就能收起来了。我已经把我冬天的衣服都收的基本上都收完了，我把夏天的衣服都挂起来了。对，早上7点起来晨跑，穿着短袖短裤冷死了。就是早上跑步还是不要穿，就是穿就稍微对，因为早上是有点凉的。在学校会播吗？会电台，不会直播。好，下去不录了。关注口袋房间，就知道黄水英啥时候直播了。对，黄水英在期待夏天了。也没有啦，只是我觉得因为我现在已经开始买夏天的衣服了嘛，然后冬天的衣服不收起来，我夏天的衣服就没有地方放啊，所以我必须要把冬天的衣服都收起来，我才会有地方放夏天的衣服。直播关注不了，你下载口袋48，然后去搜我的名字，然后就可以关注了。但是我没有收我的外套，对，我的外套都没有收起来，我收的卫衣和毛衣，对，基本上把毛衣都收起来了，然后卫衣留了几件，然后把夏天的衣服都挂了出来。昨天晚上收了很久呢，
又要买夏天的衣服，昨天还是不买衣服，就是因为昨天买了呀，然后没地方放了呀，所以才要把它就是弄好嘛。是啊，然后我昨天发现自己好多好多白色和黑色的 T 恤，然后但是其他颜色 T 恤就很少，然后我今天就开始看起了别的颜色的 T 恤，我无语了。对，我昨天因为我把那些 T 恤就是按颜色放了嘛，就是五颜六色放一堆，然后白色放一堆，黑色放一堆，衬衫放一堆嘛，然后一挂起来，哦，发现我的白色 T 恤和黑色 T 恤好超多，对，然后我就其他颜色 T 恤就很少，然后我今天早上就开始看起了别的颜色的 T 恤。快五年没有穿过冬天的衣服了，那你一定是热带气候吧？他是说昨天买了，今天不买了，下次还买。对啊，今天不买，今天肯定不买，因为我今天绝对不会逛街的。我今天就是吃完饭我就要回学校了，不可能逛街的。下周再说吧。那下周逛跟这周逛也不会说下周逛的东西跟这周逛的东西就不一样，对不对？说不定下周逛的东西还是这批东西呢，那就没必要了呀，我都逛过了呀，对吧？什么啊，我还是很有，我还都是说话算话的，好吧？女人的话能信能信，谢谢雨田 COSMOS 送的酸奶。话说还有一个小时在上台，那么早就把工友换上，因为我怕待会就突然间就是要上台了，所以先把衣服换好。对，昨天我不是和小鱼一起出去逛街嘛，然后我就在那试衣服的时候，小鱼跟我一起说，而且我只要不立 flag， 对，就好说好说。谢谢六六七七最佳拍档送的气球小熊。主要是今天穿的是什么？谢谢 P R Y 送的神奇魔方，谢谢。昨天说的话，昨天还能信，今天就不信了。怎么的？我今天就不买，绝对不会买的。对，我今天没有心思逛街啊。反正吃完饭就回学校了，真的。下周再说吧。店离屏幕那么近，因为我是拿着的，我手也伸不远，伸远了就是这儿。但是我这么伸着我就举不住啊，它就会抖，所以我得往里靠点。建议立个 flag 来控制你躁动的钱包。哎呀，我就是真的，我真的不那个。要是主要是你知道吧，就是要是它的价格是刚好就是我能接受，然后我就会就心动。但是如果它的价格要是稍微贵那么一点点，我就不会心动啊。对呀，早饭吃完又去而且就是我这个月第一次买衣服啊，也不是第一次，就是对吧，算吧，我这个月也就买了这几件啊，也没有怎么样。然后越看越得劲，我妈呀好香啊。第一天下地，好的，我能管得住钱，那不叫买衣服，那叫缘分。对啊，就是你知道吧，他遇见我，我也遇见他，然后价格又刚好合适又很好看，这就是缘分呐。对，就有以时是，然后这个月只剩下个星期了，我觉得我能坚持过去的。什么？再买五件，那我买不了这么多了吧？衣柜里永远缺下一件衣服，按月坚持了，好家伙，真能说，不愧是我没有，真的是。什么东西扎到了我的油？我现在就觉得我的衣柜缺几件其他颜色的 T 恤，我已经开始物色起来了，对。可以预知下个月买衣服。下个月就去买T恤，
看我能不能忍住。如果帮你知道有时候就是穿着有什么折扣你知道吧，然后就哎呀不买多亏啊，然后就会开始买，就会开始买衣服对吧。有时候就刚好看哦打折哎，夏天的衣服比冬天的衣服便宜多了，夏天的衣服都很便宜，对，多买也好，反正我们都能看得到。是啊，人家就喜欢你们这种歌。推荐什么颜色？你没有什么颜色，你应该想自己没有什么颜色，而不是说你有什么，就是要买一些你没有的颜色的衣服，因为我觉得衣柜里就应该什么颜色都要有一点才方便搭配，对。错过折扣等于损失，对呀。到底是什么一直在扎我，还有点痛。不是，是鞋子里面。没有衣柜，不可能。到看看，它是那个，等一下。不知道，没发现有什么不对的，没发现，都找了没有，现在又没事了。衣柜里唯一五颜六色只有九，我以前也是，我以前是就是觉得我以前也觉得就是衣服里面就是穿一些，我都是穿那种比较暗一点的衣服，就什么深灰啊、深蓝啊、黑白啊，就这种颜色。然后现在我的衣服就是什么颜色都有，然后五彩斑斓，五颜六色。每年去海蓝之家，海蓝之家，那个他的广告词什么来着？美丽的女人，在男士里，对对对对对。就大家现在就是认真的观察我的版图，就会发现啊，我的衣服都是那种开始各种各样的颜色。你看，昨天是天蓝色，今天是淡黄色，对。下周看看穿什么衣服。行走的衣柜，对，不错，大家可以多关注一下我的穿着。就因为这个广告词好土，我从来都没有买过。你万一就是衣服还不错，是不是？穿 Prada 的女王，时尚女王，同样我没有穿 Prada。我不是富婆，对。哎呀，希望富婆都能看看我。你们以后版图应该都是少女穿搭超华丽，可以一起放吗？可以带话题呀、啊。穿搭博，不错不错。富婆就在你身边。是啊，这个世界上明明就有那么多富婆，为什么就不能多我一个呢？
已经有人搞了，好像没有吧？没有吧？我没有穿大佛吧？没有吧？我怎么不知道呢？谢谢月诗风一送的十个巧克力，谢谢。我怎么就不知道呢？有同款不？对，那是同款，对啊，那是同款不？那不穿的，那是同款。对，那个是同款。就其实好像没有什么人会太关注我的穿搭，所以我没有这种东西。这俩有什么区别吗？同款就是比如说你今天穿了什么衣服，穿什么鞋子，然后用了什么东西，就是给你导出同款啊，这样子。同款薄一套买了不是黄水穿的，那能要吗？对，好久不见吗？上课都没跟到直播，没关系。同款那个大神，同款炒饭给你搞，那个我还真的是蛮惊讶的。对，有关注穿搭，每天都在看穿搭，考虑收不收返图？怎么的？我是哪一天穿搭不合适了？就是不配让你收版图了吗？对，又何不可？讲道理，黄楚颖穿搭一般人驾驭不了，怎么说？此话怎讲？对，微博号是啥？想去看看同款炒饭。你可以去超话里面看，超话里面就能翻到那个微博。对，你没有版图去收，比如露腰啊，这种哪有啊？还好吧，我也没有经常露腰，我明明就很喜欢 oversize 就根本就不露腰，是不是？男人不懂，两个是不同的意思。怎么能让一个2300公里外的人收版图呢？距离不是问题。困了，我昨天收拾东西都收到那个收到1:30呢。对啊，然后今天也正常跟车睡了6.5个小时，好像是6.5个小时。我想借一下你的这件衣服。好，待会告一句就行。好，谢谢按钮。网上交易，你隔着2300公里看直播吗？6:30你今天起的时间？这个衣服上有这个，我先声明，不是我搞的哟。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年轻，我九点半前吧，9:20左右醒的，对，9:20左右，然后睡了多久？哎，我手环呢？反正6个多小时吧，6.5多一点的样子。3点睡的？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我几点睡着的，反正我看的是，因为我自己也不知道。我具体几点睡着的，反正我就每天躺床上就也不能说是秒入睡，你知道吧？日常睡不醒，不是，我是日常睡不着。对，对我来说，我要点开像就是连接的 APP 才会看到我到底是几点睡觉的。对，然后手环就只能看到睡了几个小时。对，是睡不着也睡不醒。3分钟热度更要在3分钟里发挥所有的热情。黄水云指的叫什么？那个叫，哎，那句话怎么讲来着？我很喜欢的一句话叫，我愿意在有限的生命里无限的爱着你。就一个意思，3分钟热度，那就在3分钟里面都喜欢我一下。笑笑的普遍睡眠质量很差，其实我就是最近就是失眠。对，
嗯，王纯一好套路，没有，什么鬼？这是我之前就是很喜欢的一句话，我好早之前就说过这句话了。我的天！怎么回事呀？我没有，我以前我就我一直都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别人套路不了我，但是这种东西我还是很会的。干什么？等一下，你们是吃惊？等一下，你们是吃惊我前面那句话，还是吃惊三分钟那句话呀？是前面那句还是后面那句啊？哪一句啊？我不知道啊。没有，全部前面那句啊、哦，前面那句真的很戳人，就很会啊！这句话，我当时候听到的时候都觉得，天啊，太有感觉了，对，就是再说一遍，拿本子讲，就是。我愿意在有限的生命里无限的爱着你，嗯，对，就是这样子。你下次多教教我，我不会这种东西，我就是这只是刚好就是我很喜欢的一句话，对，对，就是之前一个辩论，就是综艺嘛，看一个辩论，他就是说，辩论的题就是如果你们知道结婚以后一定会离婚，那你还会继续选择跟他结婚吗？就我当时看了一个这个综艺的辩论，然后就是什么愿意的那方是正方吧，哎，反正就是说了这么一句话，对，然后就看到了这句话，觉得很棒。雷锋日记，把有限的生命投入到无限的为人民服务中去。嗯，对，就差不多那个意思嘛，对。嗯。马上运用起来，文案有了。那我今天的微博文案就是这个了，对，对吧？可以，不错。在有限的生命，就算失败也没关系。你涉猎还真广，还看辩论？没有啊，名侦探学院就有辩论啊，我就是看的名侦探学院，我没有看那么多的杂七杂八的东西，我看的其实挺单一的，只是它这个单一的综艺里面有很多多元化的东西，对。注定悲剧的结局为什么要进去？就体现了这句话啊，对不对？那短暂美好的回忆也是美好的回忆呀、啊，对不对？不要在乎结局，过程也很重要的。同志是社会红旗，把有限积水投到无限之后，你动力怎么回事？大家思维都这么合化，是不是？我记得我之前真的讲过，就是说过这句话，真的，嗯，但是可能你们当时就是没有什么感觉吧，然后今天可能特别有感觉，就 get 到了我这句话，对，所以我之前就应该有说过吧，对。说过，但再讲一遍，有新的体会，有些。你能接受你爱的轰轰烈烈的结局却不是那个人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哦，我懂了，就是说，嗯，这有什么的呢？反正我也没经历过。我不知道，我也没有试过。NBA 的名言就是的。怎么又在尼可尼？有限的生命里这段话我用过弹幕。下午好。相信过程，给你翻一下。哦。
尼克你肯定不要，不要期待我的啊！救命！不合适啊，不合适啊！我就是这跟我一开始听到的啊变态是一就是同一个反应，一开始听到觉得我就是鸡皮疙瘩，就是那种起地，你知道吧？我不是二次元，对，我不是二次元。想看卖萌，请 B 站搜索噗噗。对，反正这个也不是没干过了，大家可以去 B 站看看。跟他一起办生日怎么了吗？有什么？真的是，哎呀啊，变态，咬牙切齿。啊，变态！多看看，嗯，时间可真灵性。那这不是还没上台吗？对吧？他们这组 MC 怎么讲了这么久啊？我的天，还没有讲完。王群生日喊你，没必要，没必要，你怎么老是给我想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呀、啊？呼呼，哪有那个你刺激？够了，够刺激了，对，我觉得呼呼已经很刺激了，对。MC 是八班在 MC 啊，现在是八班的小 MC， 然后再是最佳拍档的环节，然后还有中间还有一个最佳拍档的 MC， 对，这样。嗯，八班我去看 MC， 都快结束了，别去看，看我就好了。对呀、啊，在公演，不是我是不是错过了什么？没有。要在我现在是不要把这句话搬出来改好不好？不，安对，对，你来的刚刚好呀、yeah ，然后没那么快上嘛，所以我就可以再播一会儿。因为我刚把那，就是我昨天晚上就是收拾完嘛，然后在那里拉伸放松的时候，我就把我那部电视剧看完了，对。太甜了，太甜了！你错过了黄晨教套，我没有教套路，我只是分享了一句我非常非常喜欢的话。对，其实我还有很多我觉得很棒的话，对，是一时间想不起来了。这句话是我记得比较清晰的一句话，对。其实我还有很多套路。不是我这个人就是我会破，就是不接受别人对我，但是我自己会，就是这种。果然是表面萌美，内心腹黑套路，端水大师。嗯，无招胜有招，这是世外高人。嗯哼。因为我就是看到喜欢的话，我都会把它写在备忘录里面，对，然后就是会用啊，然后就是这句话应该是我记得比较清楚的一句话，主要是我觉得它真的很棒。看我这样优秀领袖套路别人吗？嗨呀、啊，学会套路让别人无法套路，对，就是这样子，学会套路你就能破别人的套路。写在备忘录里，好家伙，怎么了？写在备忘里面有什么好，有什么奇怪的吗？有什么啊？这没什么好吗？多说几点吧，你的微博，我不会在微博文案说这些的呀。我很少会在微博文案说这些的。哦，我最近看到，就比如说什么那种土味情话，我很少会在用在微博文案上面。对，少也不是没有，就是少。什么什么
什么这种就那种梗啊，土味情话的梗啊，对。那你会在哪里说这些？这种东西都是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的嘛。对，我前两天才看到一个说什么，就是，反正就是我这两天就是频繁看到的一句，对，就是你走路小心一点，都撞到我的心上了，就这种，他就是土味情话，什么鬼啊？这是我最近看的出现了比较多次的土味情话，撞不到，不好意思，就是非常的土。哎呀，我就觉得土味情话就这样嘛，你看这种土味情话是不是很土，但是你看看我分享的那句话就非常的高级，对不对？对，高级是不是？这土味情话多没意思。大概好像是以前的微博文案字好多，现在就一个表情，不知道该说啥了，主要是一号高级，不要求我说话，高级谢谢，因为你笑起来啊，看孙送的玫瑰花，谢谢。我想去看一下那个什么呀，我想退出去看看我的备忘录。那可真的是太棒了，再看一眼。是同，就是当时候是同，反正都是同一场那里面记下来的，对。叫什么？就是爱的期限，就是我爱你。这什么？哎，这什么说来着？屌！爱的期限其实是我爱你，直到我不爱你的那一刻就够了。对，同一番话里面的不同段落的，对，不是渣男发言，就是说这跟那句，这跟上一句其实是差不多的，对，对。对，就是，哎呀，不知道该怎么说。对，因为之前但是我最喜欢的还是之前那一句，真的。还是之前那一句，这一句没有那么的。终于讲完 MC 了，他们。没有啦，只是分享一下，就一句，就那句，就其他的就没有必要在乎了，就只需要在意我一开始说的那一句，对。情书大赛怎么回事的？那句已经用了，用在哪呢？谢谢线卡布拉布拉送的玫瑰花，谢谢。发给别人啊，情人节那天不见你们这么能写，太好笑了。我想不到我手机了。情人节活动没看到，垃圾。以前不可能只喜欢一个人，遇见你之后我发现真的只能一个人，就这种情话，对，好会啊，大家都好会啊，情话。就是我觉得土味情话真的太土了，要一定要是，我觉得一定要是一，就是那种，哎呀，就是要浪漫一点的，就土味情话真的太土了，我的天。我觉得看情景吧，这种东西。
过这句没？它好像一条狗，没有听过哎。点点吃的吧，点什么？点开你的心啊！救命啊！数字大话西游哦，最长情的告白是陪伴。遇到特别心动，别说情话了，说话都说不上，有道理，有道理。主要是那种土味情话的梗都真的很土，土到了，对。土味是什么味？是你身上香水夹杂阳光的味道。不好意思，不喷香水。不好意思，我就开始看到这种套路，我就想要破掉，对。走文艺情话路线，还是得看玩家味。就是说，看电视剧里面你会听到一些。入目无别人，私下皆是你。开始了，大家。电视剧真的会有好多情话，当然。对。立刻把直播间当成撩，改成撩妹拍摄现场。心动的声音。公众号很多这种，看明侦甚至还能说会，是啊，明侦你很会，他们都很会，我无语了，想约了，人间百媚，为你情之，唯你情之独钟。怎么的，大家开始现在为以后自己能用上开始搜集是不是？什么歌来着？叫众所周知，名字是情感类节目，是这样的吗？我们不搞这种套路的，好，请不要教坏我，明明就是你们来套路我，我都能破掉。芳心动伙伴，香水，但是你的芬芳已经吹进我的心。我从不玩套路的，我也不套路，真的，就是都是你们套路我的。我这个人就比较就真诚，明明就是真诚，哪里套路过你？就是有的嘛，对。你不套路的吗？你都是不经意的小套路，是吗？没有吧？微辣、中辣、重辣，还有我想你。好土，太土了。对，冷啊，裹紧我的小毛毯，被冷到了。以后不会表白就来你的直播间学习。确实不太能吃了。什么？什么都不知道。干什么？开始谈谈打架吗？是要猎梦？对，猎梦。然后对，我刚才想说什么歌嘛？
我眼睛本来就很大，就算不瞪也大。啊，吓死我了。拜拜。知道。好气鸡什么好气鸡，不知道他们为什么尖叫，反正我在这什么都看不到，我只能听到声音。对，在干嘛？好的的，怎么一直在打哈欠？我播了多久了？哦，差不多半个小时了。怎么又扎了呢？到底是什么一直在扎我？可是我已经检查过了，里面什么都没有，但是它就是扎到我了。快一个小时了，居然播了这么久了吗？袜子里面我也检查过了，嗯，到底是哪儿呢？袋子的玫瑰。待会儿再去看看吧，我现在先不动它，再播会儿。大家 touch 是吧？看双鞋吧，还不好好找找鞋，等跳扎了，主要是不知道什么，这本来就是我的鞋子。我播到什么？哎，再说吧，再播会儿。马上要上学了，这个周末怎么过得这么快呀？我是新鞋，这是公演的鞋子，这是公演我的鞋子，我是新鞋，对，都穿了很久了，两年了吧。这是贾姐写名字的，对呀、啊，是我的。哦，不对，我那双不见了，这不是我的。我突然想起来，这不是我的，是我拿的谁的来着？我拿的玲玲的鞋，但是是同款。我的鞋不知道为什么，上次 Top 16来巡演了之后就不见了，我两双鞋都不见了。对，不知道，就是可能阿姨她不知道放哪了吧，哪个玲，她是我们的玲玲呢。不知道呢，反正就找谁发出来的微信看一眼。嗯，需要的时候才会出现，确实。播到30分吧，因为感觉他们最佳拍档一开始的话就差不多了，去整理一下。可以准备去尖叫？没有，真的是。我手机没电了。快充我电，不然今天晚上出去的时候就没电了。最佳拍档都是看视频，那就是不是太多人不在了嘛，对吧？只能是拍视频啊，那没办法。对，我也不想拍视频的呀，但是
但是就是没办法，但是视频拍了之后就导致了我现在都很轻松，我就非常的轻松，对。就没啥事儿了，这两周都，下周可能都就没事儿，基本上。昨天拍多少库存？没有啦，我拍的都是还没拍的，就是拍好。打算给大家整一个，就是黄楚英马甲系列换装，对，我已经两个片段了，我大概需要就大概在我还有几件买，反正再拍个三四件吧，对，马甲系列就是还有差不多吧，看情况，嗯。马甲系列不是马甲线系列，为什么没有线？等一下，马甲不是马甲线，想什么呢？不好吧，不好吧，多不好意思呢。马甲线看公演就好了呀，我又不是没有。太好笑了，我应该还有腹肌吧，我应该或许马甲系列不是马甲系列，有被戳中笑点，就只是刚好这两天都穿的马甲嘛，然后就刚好拍了，然后就想着啊，要不要就搞一个马甲换装系列？对，这几次换了套衣服都看不到腹肌的想它，主要是上一次是因为我的裤子坏了拉链，然后这周其实修好了，但是这周要讲 MC 就讲小 MC， 我就不想穿那我自己那套，所以我就换了一套。就是普通公演还是会穿回自己的，对，下周不知道，下周看看情况吧。蛮你骄傲的，不好吧？就也不是说没有，不是，对吧？是不是要 MC 了？又要 MC 了，那我真的差不多要关了，到里面先等着吧，可能还没那么快到我们。对，哦，还有一个视频，现在不是了吧？哦，是，对，还是先飞和兔子。中山特困生真的好困，对。其实也没有说很想睡觉，但我就是一直在打哈欠，对。眼泪都打出来了。这几周公演摸遮得很严实，看不到。对，这一开学你睡眠时间还估计还要少。没有啊，我开学睡眠时间反而多了呢。如果在学校的话，哈欠会传染我的课了。三十吧，好啦，那我关了哟，拜拜，拜拜，晚上就不播了。
晚上我吃个饭就回去洗漱，对，休息了，拜拜，晚安。不对，现在说晚安有点早了，有点早了，拜拜，拜拜，晚点公演见，晚点公演，翻牌，我今天一定翻，一定翻，一定翻。